父亲摆酒庆祝儿子金榜题名，好友酒后车祸身亡。有没有劝酒，将是本案责任大小划分的关键。夫妻大摆满月宴，喝醉的哥们失足摔伤。没有劝他酒啊，也得我们负责吗？请客喝酒，怎样既能尽兴又不会喝出隐患呢？陈军法官为您讲述摆酒宴喝出事儿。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中国的酒文化源远流长，劝酒经常被当成唯一的待客之道。不把客人喝倒喝好，主人就会感到自己没有尽到待客义务。如果客人不喝，则更会被指责为不识抬举，甚至导致整个宴会的不欢而散。殊不知因为劝酒让人不醉不归，或者客人醉酒后主人没有照顾好，最终导致客人酒后出事，都将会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去年八月下旬，正值莘莘学子即将踏入大学之际，年过四十的老孟正坐在客厅里和老婆王红商量着送儿子去上海读大学的事儿。这时候门铃突然响了，一封法院的邮件送到了老孟的手中。法院怎么会给我寄东西呢？老孟一边嘟囔，一边快速地拆开了邮件，看了一下里面的东西。这一看不得了，老孟的脸色那是黑了又白，白了又黑，还没有看完就气得直打哆嗦。原来啊，一个多月前，老孟为了庆祝儿子考上名牌大学，请朋友喝酒，其中一个朋友何春光喝完酒非得自己开车回家，没想到路上竟出车祸死了。如今何春光的老婆儿子等家属将老孟及当天一起喝酒的另一个朋友李雷一起告上了法院，说呀，何春光出车祸前与老孟李雷两个人喝过酒，后来出了事儿，让他俩脱不了关系，要求两个人赔偿丧葬费、死亡费、生活费等各项损失90多万元。拿着法院的传票，老孟非常气愤。按理说饭局结束，大家就该各顾各的了，而何春光自己不小心出了车祸，怎么能让他来赔偿损失呢？原本是给儿子庆功的喜事，怎么会惹上这倒霉的官司呢？面对妻子的追问，老孟只好讲出了事情的经过。一个月前高考放榜，老孟的儿子孟浩高出重点分数线足足有20多分，幸运的被上海一所重点大学录取了。收到录取通知后，老孟非常高兴，赶紧给自己的哥们李雷打电话分享喜悦，并借此机会邀请李雷晚上小聚一下，自己做东，在俩人常去的一个小酒馆不醉不归。对于老公的安排，王红虽然有点不高兴，知道老孟就是想找机会喝两盅，但因为儿子考上了一所好大学，心里高兴，也就没怎么拦着。得到老婆的允许，老孟心里那是一个高兴啊。前几年因为自己三天两头出去喝酒，经常喝的是醉醺醺，两口子没少因为这事儿吵架拌嘴。今天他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喝顿酒，老孟能不高兴吗？7点多钟，老孟就兴冲冲地到了酒店，这时候李雷已经在酒店等他了，而且酒桌上还多了一个不请之客何春光。对于何春光，老孟不是特别熟悉，两个人只是点头之交。今天呢，何春光正好在李雷家闲坐，听说老孟请客吃饭，便开上车拉上李雷来蹭饭了。酒桌上只有三个大男人，大家说话喝酒无所顾忌，不到一个小时，5、6瓶啤酒、半瓶白酒就没了。饭吃到一半，也就是晚上9点左右，喝得有些醉醺醺的何春光接到了老婆的电话，便跟老孟他俩打了一个招呼，
说要先回家。见何忠光喝得不少，老孟提了一句，不要自己开车了，打个车回家吧。但是何忠光不以为然，坚持要自己开车回去。没有多想，老孟和李雷就随他开车走了。送走了何忠光，老孟和李雷又继续唠嗑喝酒，直到酒店快打烊时，俩人才各自打车回家了。第二天，老孟很晚才起床，打开手机竟发现李雷给他打了十几个电话。不明情况的老孟赶紧回拨了过去，没想到李雷的一番话让他惊出了一身冷汗。原来昨天晚上何春光酒后开车回家，半路上竟然出事儿了。何春光因为醉酒反应慢，在躲闪对面的来车时撞上了路边的石墩。这还不是最惨的，最惨的是车速快，拐弯大，在撞上石墩后车竟然翻了，何春光直接被砸在了车底下。路过的司机见状立即报警，何春光当即被送到了医院的重症监护室，现在生死不明。得到消息后，老孟心里咯噔一下，虽然人不是自己撞的，但毕竟出事前和自己一起喝过酒，而且还是自己做东，说不闹心那是不可能的，生怕何家人钻牛角尖跟自己折腾。思量来思量去，老孟还是约上李雷，背着媳妇儿给何春光家属送去了1000元钱，表达了自己的一点心意，也算求个安心。因为怕老婆担心破坏了送儿子上大学的好心情，老孟也就没有跟王红说。谁知两天后，受伤严重的何春光竟然没能死里逃生，还是驾鹤西去了。从李雷那里知道何春光的死讯后，老孟半天回不了神儿。想到两天前还跟自己把酒言欢的一个人竟然说没就没了，心里的感慨不是一星半点。本以为这件事儿就这样不了了之了，没想到今天法院的传票竟然到了。看来何春光的家属不是没有反应，而是人家办完丧事腾出功夫便将自己和李雷告到了法院。跟老婆交代清楚了事情的来龙去脉，老孟赶紧给李雷打了一个电话。一商量，俩人决定还是先去法院说明一下情况，顺便也听听法官的看法。一起喝了次酒却被告上法庭，老孟连连喊冤。他开车回家，我和李雷还劝了，他自己不听啊。酒后出了事儿，一起喝酒的人怎样才算没有过错？我承认我请何春光喝了酒，但是我和李雷没有劝他酒。当晚的酒桌上到底是什么情况？老孟和李雷是否要对好朋友的死负责任呢？北京市房山区人民法院陈军法官为您讲述白酒宴喝出事儿。第二天，俩人来到了法院，找到了案件的承办法官。赵法官，何春光出事儿，我们哥俩心里也不好受。我们只是凑巧在一起喝了顿酒，喝酒的钱还是我付的，他酒后开车撞上石墩子丢了命，跟我俩有什么关系？况且他开车回家，我和李雷还劝了。老孟把自己心中的委屈与不解一股脑的说了出来，希望得到法官的理解。对于老孟的反应是在赵法官的意料之中。近两年赵法官自己审理了好几起朋友一起喝酒相互劝酒，酒后有人开车出事，受害者或者家属最终把一起喝酒的人告上了法院索要赔偿的案子，成为被告的人大都非常愤怒，不明白自己好端端的喝了顿酒怎么就成了被告，面临巨额索赔。就像老孟说的，他何春光喝多了酒非要自己开车回家，大伙儿该劝的也劝了，最后还是出了事儿，难道这也得我们负责吗？我们一个个的来分析责任。先看何春光，自己酒后开车回家，老孟和李雷
进行了一定的提醒和劝阻，可自己仍然坚持。作为一个成年人，他明知酒后开车就有发生危险的可能，但是心存侥幸还是这样做了，由此引发了严重的损害后果，这样他自己将承担主要的法律责任。那么老孟和李雷还需不需要承担责任呢？我国侵权责任法第六条规定，行为人因过错侵害他人民事权益，应当承担侵权责任。放在咱们这个案例中，就是说如果老孟李雷因为有过错而侵害了何春光的相关权益，就应该承担法律责任。那么老孟李雷在这一事件中究竟有没有过错呢？大家都知道，喝酒以后人的反应能力会大大降低，如果开车的话，发生危险的几率就会大大提高，所以同桌喝酒，共同饮酒人具有一个提醒劝阻的法律义务。如果共同饮酒人没有尽到这种法律义务，那么他就有一定的过错。如果共同饮酒人不仅没有提醒劝阻，反而劝酒敬酒，让饮酒者过量饮酒，那么他的责任就大一点。法官认为，老孟和李雷都知道何春光是开车来的，所以他们应该及时提醒何春光开车不要喝酒，否则就存在不作为的过错。那么老孟和李雷到底是怎么做的？他们在何春光喝酒时究竟有没有劝阻呢？听法官这么一说，老孟和李雷都陷入了沉默。过了好一会儿，老孟像是突然醒过神来，赵法官，我承认我请何春光喝了酒，但是我和李雷没有劝他酒啊，是他自己喝醉的，所以我和李雷是不是就不用赔这么多钱了？一旁的李雷听老孟这么一说，也赶紧很有默契地补充道，是啊，我们只是一起喝酒，没有劝酒，而且何春光临走时我俩还是劝他不要开车，他们家属要这么多是不是没有道理啊？要真像老孟和李雷说的，俩人没有主动劝何春光喝酒，那么俩人所承担的法律责任相对要小一些。看来喝酒过程中究竟有没有劝酒，将是本案责任大小划分的关键。赵法官送走老孟和李雷之后，赶紧拿出自己从酒店调取来的当晚的监控录像，仔细研究起来，整个监控录像大概有将近两个小时，我们截取了其中几个关键的情节，以漫画的形式做了模拟还原。晚上7点到8点，三个人基本上是坐着边吃边聊，每个人给自己填一杯酒，喝之前互相举杯示意一下，其中老孟和李雷喝的比较多，何春光喝的少一点，但是在8点到8点半这段时间，酒桌上的气氛明显的变得热闹起来。老孟开始站起来给何春光和李雷敬酒，并拿着酒瓶给两个人满酒。在老孟第二次给何春光敬酒的时候，画面显示出何春光连连摇头，并用手挡住了酒杯。老孟拿着酒瓶说着什么，然后何春光拿出了车钥匙摇了摇，但是老孟没有离开。这时候旁边的李雷走过来，把何春光的手从酒杯上拿开，老孟接着倒满了酒。接下来的半个小时，老孟又给何春光满了两次酒，李雷也给何春光满了一次酒，何春光最终都喝了。这几个关键的情节都足以说明两个人在劝何春光喝酒，只是老孟情节比较严重，李雷情节较轻。开庭当天，法官当庭展示了这些关键情节，画面中老孟和李雷的劝酒行为非常明显，所以他们必须对何春光的死亡承担一定的法律责任。在确凿的证据面前，无话可说的二人只好同意进行赔偿。一个星期后，老孟、李雷、何春光等家属坐在了法院的调解室，
赵法官先告知老孟、李雷以及死者何春光应当在此案中承担的法律责任。在确定到场的所有人都同意调解时，计算出来何春光死亡的合理损失，包括死亡赔偿金、被抚养人生活费、住院费，共计90万元出头。何春光作为肇事者，自己应该承担主要责任，老孟作为宴席的发起者、主要劝酒人，应该承担一定责任。李雷虽然有劝酒行为，但劝酒的情节较轻，酌定承担部分责任。最后赵法官算出了一个大概的数额，老孟赔13万，李雷赔偿5万元。对于赵法官给出的赔偿数额及责任划分，何春光家属老孟、李雷没有反对，纷纷在调解笔录上签了字。老孟、李雷也在7-8天后就给何春光家属送去了赔偿款。请客喝酒，请客的人热情地劝了几杯，同桌饮酒的人帮了几句，于是酿成了一场悲剧，失了财，丢了命，让人唏嘘不已。老孟的事告诉我们，同桌饮酒千万不要劝酒，可就算没劝酒，一起喝酒的人中还是有人喝醉了，在回家的路上出了事儿，酒席散后，我们应该怎么对待这些喝醉酒的朋友才不负法律责任呢？您别急，听我下面给您讲讲刘大虎的故事，您心里就有谱了。夫妻喜得贵子，满月宴上好哥们频频举杯祝贺。吴阳很快就醉醺醺地趴在了酒桌上。酒宴散后，主人将哥们送到楼下便匆匆返回，没想到还是出了事儿。吴阳自个儿爬楼梯到一半时滚了下来，摔断了腿。好哥们翻脸告到法院，酒后护送不到位，是否也需要承担责任呢？北京市房山区人民法院陈军法官为您讲述白酒宴喝出事儿。真实案例为您呈现普通百姓的生活经历，法官视角为您解读每个判决背后的逻辑，是与非、对与错、真与假、情与法，判断平衡之间，让您了解法官眼中的事实和真相。法律讲堂特别节目《法官解案》。今年已经35岁的刘大虎有了孩子不容易，两口子从3年前就打算要孩儿，准备了半年，媳妇肚皮一点消息都没有。没办法，两口子看了中医看西医，折腾了一年，媳妇终于有了身孕，10月怀胎，生了个大胖小子。刘大虎这下高兴坏了，媳妇刚出院就把儿子满月宴的酒席订好了。满月宴这天，刘大虎和父母、岳父母一起来到了酒店招呼客人，儿子因为太小和媳妇儿一起在家待着没来。宴席到一半时，大虎一个在外地出差的发小吴阳匆匆赶来。大虎，哥们儿够意思吧，我今天回来连老婆都没见，就来到你这儿了，怎么样？吴阳和大虎开着玩笑。那天吴阳简直是比大虎还高兴，同桌的客人因为大家不熟悉，吴阳就替大虎频频举杯，一会儿便喝了不少。因为连续赶路没休息，再加上喝了不少酒，吴阳很快就醉醺醺地趴在了酒桌上。见吴阳睡得比较沉，大虎的父母送完客人后便让大虎开车送吴阳回家，大虎二话没说就同意了。将150多斤重的吴阳拖上了汽车后座，大虎开着自己刚买不久的新车驶向了吴阳家。路上吴阳迷迷糊糊地说了句回家了，就接着又睡着了。快到吴阳家时，大虎突然接到了媳妇的电话，说小孩今天吐奶吐得比较严重，让大虎送完人就赶紧回来。大虎一听孩子有事儿就急了，到了吴阳家楼下，大虎叫醒吴阳，告诉他自己孩子不舒服要赶紧回家，让吴阳自己上楼。
头昏脑胀的吴阳迷迷糊糊的应了，就下了车。大虎看着吴阳摇摇晃晃的上了楼梯，心想他家就在二楼，应该没什么事儿，就调转车头走了。回家安顿好孩子后，已经是晚上九点多了。就在刘大虎准备休息的时候，却突然接到了吴阳的妻子陈丽从医院打来的电话，说吴阳把腿摔断了。这又是怎么回事？刚才明明已经把吴阳送到了楼下，怎么还会出了意外呢？原来呀，吴阳自个儿爬楼梯到一半时，因为醉酒头晕，一脚踩空，从楼梯上滚了下来，摔断了腿。当时在家的陈丽听到楼道里有人嗷嗷直叫，出来一看才知道是吴阳出了事儿，于是在邻居的帮助下赶紧把吴阳送到了医院。陈丽呀，平时就对刘大虎撺掇吴阳喝点小酒的事儿不满意，这回真急了，在电话中把刘大虎骂了个狗血淋头。这边刘大虎气得当场就把手机摔到了沙发上，心里那点内疚也就荡然无存。去医院看望吴阳的想法也就没了。直到吴阳出院后，刘大虎才买了点水果去吴阳家坐了坐。聊天中，陈丽在旁边一直是冷嘲热讽，大虎坐了一会儿就尴尬地离开了。回家后因为事情多，也就没有再关心过受伤的发小。这边呢，因为伤筋断骨，吴阳仍需在家休养几个月，而期间刘大虎表现出来的薄情寡义也的确让吴阳伤透了心。碰巧在他休息的这段时间，他所在的公司正好进行一个职务竞选，本来有机会让自己的职业生涯再进一步的吴阳，因这次意外只能将机会拱手让给他人。为此吴阳对刘大虎更加不满，所以当老婆提出要告刘大虎，让大虎赔偿自己的损失时，吴阳几乎没有犹豫就答应了。接到法院的电话，刘大虎气得脸都黑了。来法院领传票的时候，更是直接的对承办法官说，法官没必要给我做工作了，我不接受调解，这样的朋友我没有，我也不稀罕。庭审当天，刘大虎、陈丽出现在法庭上，吴阳因为行走不便，全权委托妻子陈丽代理此案。在法庭上，陈丽要求刘大虎赔偿吴阳医药费、营养费加上误工损失费共计10万余元，理由是吴阳因为参加刘大虎的酒宴导致醉酒，刘大虎作为酒宴的组织者没有尽到照顾义务，没有将醉酒的吴阳安全送到家，导致吴阳受伤，两者具有直接的因果关系。听了吴阳妻子的赔偿要求，刘大虎一概拒绝，他认为自己请客吃饭并没有送人到家的义务，只是看在多年朋友的份上才将吴阳送到了家门口，而吴阳自己不小心摔断了腿跟他没有任何关系，更不应该为此承担责任。那么刘大虎的说法有没有道理呢？我们提到过共同饮酒人有注意义务，不能让饮酒人酒后出事儿。但是如果饮酒人已经处于醉酒状态下，共同饮酒人还需要照顾醉酒人，保障他的人身安全。吴阳因刘大虎的邀请喝高了，意识和行为受到限制，比一般人容易受到危险，需要合理的照顾。刘大虎作为酒宴的组织者，在送吴阳回家的过程中就需要对他进行一定的照顾。然而刘大虎在没有妥善安置吴阳的情况下驾车离开，导致醉酒的吴阳从楼梯上摔落受伤，对此后果负有一定过错。根据侵权责任法第6条规定，应该承担一定赔偿责任，当然这种赔偿责任是少部分的，因为吴阳自己作为一个成年人应当预见到酒后可能产生的各种危险，对醉酒后受伤的后果
应该负主要责任。鉴于刘大虎与吴阳闹得比较僵，俩人都不同意调解，最后法院只能判决刘大虎承担此次事故的15%的赔偿责任，赔偿吴阳合理损失12000元。回过头来看看我们今天讲的两个案例，都是请朋友喝酒，没有履行自己的法律义务引发的悲剧。为此，大伙儿一起喝酒，为了保护朋友的安全，我们应该相互提醒，切勿盲目劝酒敬酒，让朋友处于危险之中。在朋友醉酒后，我们要合理照顾，将朋友交到家人手中，确保朋友安全无恙。只有这样，喝酒才能喝得踏实，朋友才能处得长远。正所谓，朋友相聚皆是缘，推杯换盏尽欢颜。须知酒后有风险，尽到义务保平安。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法律讲堂，我们下期再见。